啊，所以妄想分别执着是你的真心迷了之后起的这个现象，叫妄心啊，不叫真心啊。那么真心呢？真心就是不带妄想分别执着的真心。真心在哪里呢？真心没离开我们自己啊。也没有离开一切法，啊！我跟诸位报告过，啊，这个日本江本胜博士做的这个水结晶的试验，你们有同学从网络上揭露下来。给我看，啊，这大概是两个多月以前的事情。我看了之后，立刻就想到佛在《楞严经》上讲的几句话，佛说。诸法所生，唯心所现，诸法是一切法，虚空、法界、刹土、众生，这个众生就是众缘和合所生起的一切现象叫众生啊。我们今天讲动物、植物、矿物，包括所有一切的自然现象，都是众生啊。啊，这都是诸法了。这诸法怎么生起的？唯心所现呐！啊，接着又说一切因果。那么这一切因果就讲到十八界了。世界微尘，大的这讲世界，世界是讲星系呀。啊，佛的刹土三千大千世界，这讲大的。啊，现在这个科学就走这两个极端呢，一个走无限大，啊，太空物理；一个走无限小，啊，量子力学。